今天终于不下雨，终于晴天了。下了10好几天的雨啊！哎呦，天蓝蓝要子真好，媳妇儿。咱妈和咱妈推着小可心回来了。回来了，小可心。是买大兔了吗？可心。撕下来。看到他哥哥的衣服。行啊，是他哥哥的就行啊。这个时候长得太快了。等咱俩老了以后，也要跟他爸妈一样。可以啊。不能分开把孩子接到咱家里。把他俩的孩子都接到咱家，可以可以。你看，俺妈妈现在就想着进去看孩子去。进来喽，可心。哎呦，你谁说俺脾气好了？俺这不有的是脾气吗？是吧，可心？再摸摸吧，在屋里好不好？玩一玩。他只有饿的时候才会发脾气。是。平时不发脾气。也行啊。勤劳男人已上线。哎，不勤劳不行了，连续下了10好几天雨，这个床垫都发霉了。得换一个了，晚上睡着不得劲儿了。对。姐妹们，男女干活搭配不累，1秒钟铺完一个床。就看我俩这整齐的动作，就铺这个床盖，你看，行如流水，跟吃家常便饭一样。完成。善后工作交给托尼老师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咱家自从铺了这种床盖，再也没有铺过床单？他铺这个不暖，媳妇儿。对，你看这个是加绒的，超级暖和，超级舒服。然后再搭配一个新的豆豆被，绝了！你们发现这个花色和这个花色比起来光好看？睡觉都会睡得香了。哎呦，尤其是落睡的时候，光溜溜的，太厉害了。Nice。收拾完再陪老二玩一会。不是不给他买衣服，只不过觉得还是这种的得劲儿。那人穿了得劲儿，其实。就穿他哥哥的。你像有了孩子以后才知道床盖到底有多香。小可以那么大，他老是在床上蹦蹦跳跳。如果说小可英会爬的话，这个床盖你这样铺上，他完全不会乱跑乱窜。对了，就你早上起来铺床单那个时间给你省了，因为这个床单真的是你怎么这样去动，它都不会跑，很方便，是不是很舒服？小可心，很舒服。他的房间正在洗衣服呢，所以说得在这个房间里，不然太吵了。你都把你爸哄睡了，可心你还不睡？他现在4个月，马上应该会自己翻身了。快了，得好好看是这个。过2天得把那个围栏给拦上，不然就掉下床了，是不是？睡觉。他爸是一脸的嫌弃。能不能放屁了呢？谁放的举手？练习练习爬头。对。不能老躺着，我跟你讲，你看你后脑勺睡的整平了都。你爸是理发师，对这个发型比较我对这个头型比较有要求。因为他老实，所以说他头就会睡得平一点。啊，老是躺着睡觉。但儿子不老实睡觉，所以说他头就属于没有那么平。你得学学你哥哥，动不动的喊，得抱着睡觉，他那个头就归样法。姑娘不用抱，他就自己躺着睡。会哭的孩子有奶吃，也不是。你不哭就轻着躺着呢，姑娘。还好吧。还行，不能再躺了，再躺的话就平了。没事，趴一趴。对。